明清以后，基本上大部分都用那个竹子这个刷印的，这个酸化脆化的比较严重。在南方呢，尤其气候潮湿，这个书籍生虫啊、霉变的这种状况也比较普遍。这本书情况比较特殊，因为它是那个，缺失的也比较厉害，一个是它酸化，然后那个絮化的也比较厉害，那么我们就需要2种纸来补。制定修复方案的时候吧，我们把那个它絮化的这一部分，采用这种比较薄的那个，这叫，它是一种麻纸，我们叫那个马尼拉麻纸，然后将这个絮化的比较厉害进行脱补，然后呢。对于这种缺失的部分，我们采用和这个原纸相似的补纸进行修补。现在呢，随着这个智能化呀、5G 啊、大数据，这种新的技术条件下，所以现在正在开展智慧图书馆的建设。智慧图书馆的第一个建设的重点项目。大概就是要在5G 数字化和这个知识化服务上，我们希望能够上一层楼吧。